这是我们去年呢 ZenFone 的成绩已经超越了900万台。那我们那时候就在想，2015年我们到底要如何做得更好？因此，今年大家看到所有的 ZenFone， 从刚刚提到的 ZenFone 456，每一个 ZenFone 它有了自己的名字，它有了自己的个性，它有了标签，它解决所有用户的痛点。因此，大家看到我们今天待会要介绍的就是 ZenFone Zoom。ZenFone Zoom 这只手机我们希望它带给真正消费者是突破所有手机照相的极限。我想，其实我看到各位很多的 Zen 粉手上已经有 ZenFone Zoom。过去大家一直被一个框架所控制的，就是我觉得我用手机拍照，我的所有的取景、所有的构图，只要用了变焦，画质一定会破坏。所以 ZenFone Zoom 的诞生就是解决这样子的问题。所以不止 ZenFone Zoom， 还有包括今年年初的 ZenFone 2性能怪兽 ，Selfie 地表最强的自拍机，以及明年大家将会看到的 ZenFone Max， 还有拍照给所有人，包括自己跟长辈都最顺手的光速拍摄 ZenFone 2 Laser。我们在这些所有的产品组合之下，还有所有的配件系列，因此今年大家可以看到。ZenFone 的网络声量从2014年到2015年一直不停的成长，而且这样的成长不只是在台湾，包括所有的东南亚，这是东南亚的网络声量。刚刚为什么沈先生那些异国方言会说的这么顺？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所有的发布会，沈先生都是亲自上场，而且他学习能力真的是非常厉害，因为他说的话，其实我们后来离开了那个国家，我都不记得，但是沈先生其实每个话都还记得，真的是相当的了不起。所以其实看俄罗斯、法国、意大利这些西欧国家，华硕 ZenFone 的声量也是一直往上冲。那大家一定很好奇，我们怎么做到这一点的？那其实除了在台湾之外呢，我今天想要让大家了解一下，身为一个台湾的品牌。我们希望华硕真的能够在国际上发光，所以这个例子是在西班牙，我们用这次是大家应该都认得出来的颜色，我们传说中的湖水蓝 ZenFone Selfie， 我们做到了应该是金氏世界纪录的最多人数的自拍的照片，那就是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一张。所以其实 ZenFone 呢，能够在2年之内在这全世界上创造出独一无二的声量，其实不是偶然。这是在施先生、沈先生以及各位团队的努力合作之下，所以才会有今天这样的成绩。那这是北美跟南美，大家可以看到，其实 ZenFone 的网络声量也是一直不停的窜升。那除了刚刚举的例子呢，这个例子很好玩，是在哥伦比亚。那哥伦比亚呢，这个档案没关系。哥伦比亚呢，这个照片我没关系，会后我可以再秀给你们。我们把 ZenFone 呢做上了热气球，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我们希望在10几年前华硕的笔电登上俄罗斯的太空站之后呢 ，ZenFone 能够跑到地球的最高点，所以我把 ZenFone 挂上了热气球，然后呢，热气球就一直往上升，一直往上升。那边有一只摄影机，那把 ZenFone 呢在最高点能够拍摄下来，在多空气稀薄以及重力多低的情况下，它才能够 work。那我们希望 ZenFone 可以越贴近大气层，那这个目前已经在勾引，到时候我们会把这个记录回来再给大家看。那这个是我们在法国巴黎，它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蜘蛛人，这应该是地表最高的自拍照片。所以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说，除了产品之外，那华硕真的有非常多的巧思，在世界上面创造了很多的世界第一。那我们也希望你们说，除了在台湾支持我们，那如果有机会呢，到全世界，希望继续大家帮忙宣扬华硕这个品牌里，然后也希望大家看到我们的努力，那知道说华硕是为了为台湾人争光而继续坚持在产品一直创新的一家公司。好，谢谢大家。我很快带过我们今年的 result 了。那其实台湾就是目前一直都 keep number one， 这个就是因为靠大家的支持。
那印度呢，我们进了印度电商之后呢，也有非常好的成绩。那东南亚，我们现在目前的市占率已经是当地的第3名，所以东南亚呢，等于是我们除了台湾之外的第2个故乡。那俄罗斯呢，在今年第4季的结果也相当的好。俄罗斯呢，我们现在市占率应该已经爬到差不多第5% 左右。那俄罗斯其实我们也是秉持着奢华中奖的打法。那俄罗斯我们也有相当好的品牌形象。那中国呢，这是一个全球最竞争的市场。那中国呢，我们在 Zenfone launch 的时候呢，基本上在当地的网络声量其实也是冲到相当高，预购的人数也相当多。包括上周的Zoom在那边发表之后，现在已经超过有400名以上的预购。当然它的转换率可能不会这么高了，因为450K， 对不起，450K 的预购，对，一天就有450K。那所以其实除了台湾之外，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其实 Zenfone 呢不止在台湾，其实在世界也是发光发热。那这是刚最后提到的巴西，巴西其实也是有相当好的成绩，离台湾应该是坐飞机最远的国家了。我不晓得这边有谁去过。好，那其实刚刚实验生谁生的投影片已经破了我的梗了，所以我就简单带过。我们今年有做到了2000万。那最后呢，大家还来，我相信很多人都已经参加过我们的发表会，所以我在产品介绍这边就不会花太多时间。那包括 Zenfone Zoom 呢，我想大家都了解，这是我刚提到的突破手机极限的一支3倍光学变焦的手机。那除了相机本身的设计呢，为大家想要真的介绍的是，基本上全金属机身的 CNC， 我们做了一个非常特殊的结构，就是为了保护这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光学变焦镜头。那这个部分呢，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我们在比价王 Mobile 01还有 ePrice 专访里面呢，我们有把所有的设计细节全部都刊登在媒体上。那我这边不会花太多时间，所以不只是金属机身，还有包括外形的钻切，然后还有包括外表的经典的皮革，意大利的皮革设计，这些呢都想让所有的用户能够真的体验到说，华硕不只是在打造一支很单纯的IT 产品，那我们也希望真的能够解决所有消费者的痛点。我们打造的是一支非常极致的经典的手机。那当谈完的工艺表现之后呢，我想这个大家应该都很熟了。这个10P 的后压 lens 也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那潜望镜的设计是我们当初为了克服所有人都觉得变焦之后镜头会突出所造成的携带困难，而找厂商所一起开发出来的一个很特殊的镜头。那因为要搭配这样子的镜头，所以呢，我们 Zenfone Zoom 也支援了最重要的所谓的光学防手震。那这张影片，我想大家可能看过，那可以充分了解说，其实有支援光学防手震跟没有防手震的差异在哪里。事实上，我们刚开完一个会，大家真的为了这个防手震，大概讨论了2-3个钟头，来讨论一下什么体验对消费者是最重要的点。那除了防手震之外呢，我们也跟一般的相机一样，我们有所谓的实体录影键跟实体拍摄键。那所以其实这一支经典的 Zenfone Zoom， 它不只有3倍光学变焦、10P lens， 然后4级的光学防手震代表16倍的光学防手震，然后0.03秒的自动对焦，还有双色温的闪光灯，以及最后的实体相机键。如果跟 iPhone 比较呢，其实大家我不用多说了啦，但你们自己看就知道，其实我们全部都超越 iPhone 6S Plus。那这是实拍，那有些人在用，你可能已经真的体验过我们 Zenfone Zoom 的效果，它真的可以让大家爱拍照的人构图能力是大幅提升。你们可以看到，其实 Zoom 完之后，同一个景物差异就这么的大。那如果大家想要保存照片，很多人都喜欢保存的是珍贵的照片。如果你们没有3倍光学变焦的话，其实保存出来的照片水准，就是大家左边看到的解析度是相当的不好。那3倍光学变焦的手机，除了变焦之外呢，我们还支援所谓的32秒曝光。
所以像这样子的照片，其实也是一般手机所拍不出来的。那当然，我们是相当用心，所以其实 ZenFone Zoom 呢，为了证明 ZenFone Zoom 的拍照能力，我们还去拍了极光。那极光呢，其实如果大家有在玩，我相信包括三星，包括其他的手机，他们是没有办法拍下这样子的照片。除了后置镜头，前置镜头，selfie， 我觉得大家都对它很熟悉了。我这边还是简单介绍，其实不只是 selfie， 未来所有的华硕手机在前镜头呢都已经导入现在这样子的功能。所以同样一个女孩子，你们可以看到哪个皮肤比较好。然后呢，背光的时候谁的脸比较亮？这是跟 iPhone 6s 的比较。那在低光源的时候呢，其实华硕的手机都还是胜大胜。那最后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很快的带过，就是说除了相机之外呢，这一支的 Morphe 一直都是一支 PC 等级的手机，那它拥有最好的效能，包括 Intel 的2.5 Giga 的3590，然后超频过的 PowerVR 6430，其实它的graphic frequency 已经比前一代还要高了，然后39分钟的快充包括250 MHz 的 Beats4，那我希望华硕将来，今年年尾，所以我今年只能跟大家介绍一下今年的产品。那我希望明年如果大家还能来参与这样子的活动呢，我们一定会有新的秘密武器再提供给大家。那以上就是我的报告。最后对不起，最后呢，我给大家看一段影片这也是我们行销的一些小秘密。为什么 ZenFone 能够在全世界留下这么好的印象？那大家看说这跟 ZenFone 有什么关系，对不对？那他们在切。这是我们为了展示呢，华硕的手机都使用康宁 Gorilla Phone， 我们意大利拍的一支影片，好不好？那以上就是我的报告，谢谢大家。